新世代的韩系电动车又一发，今天介绍是这台的现代 IONIQ 最顶级的 EV500 Performance， 它的售价是189万，马力是306匹，扭力61.9，它产品力不是问题，但问题在于现在下定何时能够交车呢？ IONIQ 5 EV500 Performance 马力306匹，扭力61.9公斤，它的插座在旁边一样是电动开启的，上面是 J1772 的慢充，下面整个加起来是 CCS1 的快充，充5分钟就能够跑110公里，而且充18分钟可以从10%充到80%，充电效果非常好，800伏特充电量。其实呢，很多人呢开这个电动车呢，最在意的几个东西，第一个到底多安静。现在完全没有开冷气状况之下呢，它的安静程度看一下，差不多呢30出头分贝左右，甚至呢最低来到了28分贝。IONIQ 5的后车厢像百宝箱一样，里面呢包含的铝充啊，还有充气的都有。但其中最大法宝是这个 V2L 的外接电源，这里呢是一个 J1772 的插座，插进这个车上的插头之后呢，这边电源打开，下面开关打开，里面就有个110伏特、16安培的电源哦。这个地方可以让你在外面露营的时候呢，插咖啡机啊、插电池的都没有问题，露营万用的法宝。IONIQ 5的内装呢，最顶配、最高配，前面的双12.3寸的中控屏幕以及仪表板，还有包含的抽屉式的手套箱，以及呢 Kia EV6 兄弟车所没有的全景式的天窗。但我个人最喜欢的还是这张椅子。12项电动调整之外，它还有一键可以完全倒平，主要是呢，当你在充电的时候呢，它可以让你的椅子变成一张另类的床，直接躺在车上休息，边睡觉边等充电。IONIQ 5的造型真的是既复古又现代，有这个非常特别，有种称呼它为像素式的日行灯，结合这个 Z 型的切削的车侧的线条，而且它的车门本身也是这样子主动弹出式的，这个钻石切削的低风阻铝圈，让整台车特色十分的鲜明。IONIQ 5它的轴距来到了3000毫米，所以后座空间非常大，翘二郎腿不怕，而且后面的椅子还有7段的椅背调整。加上呢，它是全国领的平面的地板，因为呢电池在这下方。但唯一的缺点是呢，它并没有像它的兄弟车 Kia EV6 一样，有一个车内的 V2L 外接电源，这个蛮可惜。IONIQ 5中间这个12.3寸的屏幕，对于电源监控十分的复杂且详细，包含着你充电可以充到多少之后呢就进行断电，以及呢它的放电率，车外充电放到多少的时候呢就能够停止供电。但重点是这么复杂的功能，它整个的界面全部都是英文，没有中文界面，而且它也没有附中文导航。因为这台是最顶规的 EV500 Performance 的版本，306匹，所以呢它前面也有一个马达，因此占据了前置物箱的空间，从原本的57公升的置物量变成了24公升。IONIQ 5它侧边看起来像个小掀背车的线条，但是因为它是电动车，而且是4轮驱动版本，它车重超过了2.1吨。其实过弯起来重量还是一个不可或缺的因素，相当有感。 IONIQ 5非常强调环保，但是每次当你要打开音响听广播的时候，你第一个会听到是这个很奇怪的吵杂音，原来这是所谓的森林的声音，或是海浪声，或是下雨天的声音，或是吵杂的咖啡厅，或者是火焰的声音。但是这种合成的环境自然音有点太合成太假了，我只是想要听广播而已啊，这东西有点多余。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哎，有了！他现在已经搜索到了这个停车格，而且是要你倒车入库的方式。我现在两个选项，这个是呢，你可不可以在车里面看到自动停车？这个一般车都有，没有特别。但这个按钮按下去，你就是可以用这个钥匙来遥控它了。车上来哦，确定了。猪猪哥没有偷坐在里面，里面真的没有人。把这个钥匙按下去，你看自己打方向盘，自己倒车，自己往后走。现在是选择倒车入库嘛，不是路边停车。它还会知道自己往前进，而且呢，猪猪哥从头到尾这个按钮就一直按着，你不用去选择你要按前进或后退，它会一直不断的自己开。那当然呢，如果说后面突然间有人经过的话，它会自己侦测到之后自己紧急刹车，或者是你这个按钮呢直接放开之后呢，它也会自己的紧急刹车。这个就是我认为目前的这个韩系电动车最吸引我的地方，就是 RSPA 遥控停车。那至于呢，它停起来的到底准不准呢？
靠近旁边的车子近不近呢？如果你家里呢是这个地下停车场，尤其现在最紧张的一幕要发生哦。往后走，后面如果有任何警示物的话呢，它就会侦测到。往后走，往后走，它距离后面的墙壁很近哦，很近哦，要停了吗？要停了吗？停！这就是 IONIQ 5自动停车神奇的地方，而且呢，它离旁边这台黑色的轿车真的就是这么近，而且呢，它完全停在这个格线里面，而且呢，它的车头也完全没有吐出来，真的遥控车停车。如果今天的你在都会区，上演这一幕所谓的 SPA 拿钥匙来遥控停车的话，保证你成为全场注目的焦点。再来试着直接开车上路之后呢，首先我们来体验一下这台车它的306匹以及呢 61.9 公斤扭力的感受。重踩油门冲！哦，贴背感啊，贴背感。为什么呢？这个车呢，它的最顶级的所谓的 EV500 的 Performance 系列要变成四轮驱动呢？因为如果这个 61.9 公斤的扭力全部靠后马达的话呢，第一个可能会扭力太强大了，第二个呢则是呢它单一马达输出扭力可能也没有那么大，除非很耗电。所以这个车的韩系电动车也非常聪明的呢，设计成为了前一个马达后一个马达。但如果今天买的是比较低一阶的 EV500 的话，它只有后马达，但是呢电池容量一样是 72.6 度电左右。当然了，经过哥哥猪猪哥了刚刚一路的这个开过来试车的过程呢，在猪猪哥这样狂踩猛踩的状况之下呢，这台车呢一度电呢还可以有 3.6 公里左右。那一般如果你市区慢慢开的话，一度电大概就是5-6公里。这台车它的官方数字是 NEDC 的496的续航力的里程数，但猪猪哥今天开了一整天呢，我发现它的真实里程数大概在380到390到400左右，也就差不多是一度电可以开5公里左右的里程，这个还蛮准的哦。所以说呢，你相信呢，你充完充饱电之后呢，你也不用担心说呢你会够咯，因为很多人呢开这个车明明就还有80%以上的电力，但是就是会担心。但你也没有担心过，以前开汽油车，你的油箱开得快底了，你也不怕啊。但电动车为何要怕呢？还好这个车呢，它比起汽油车，它蛮恒定的，它的耗电量呢都会显示在它的荧幕里面。原厂考虑到，所以呢，它仪表板里面显示的非常的完整。最顶级的豪车试驾 ，Patrol 四轮驱动。真的，就算是这么湿滑的路面啊，400匹啊，51公斤的扭力啊，开起来其实真的没在怕的。最热门的新车尝鲜，没有在客气的，他这个就直接甩尾了，踩油门，他直接进入甩尾模式，再踩，很灵敏。最实用的空间展示。真的拉起来不费力的，这边哇，超级深的置物空间，它的真正的规矩呢是这一根。每周一周五晚间9点，别忘了 YT 搜索中天车厂家。每周三套灯到站里站，猪猪哥来聊车，陪你一起来直播。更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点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能够及时补充抗菌液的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，让防疫变得更方便更安心，一天你用200次都没有问题的，比酒精啦比漂白水更加的环保。如果你要购买旺旺水神生成机，中天新闻的观众是有独家的好康。